您好，我是邹盈盈，欢迎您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在今天我们现场为大家请到了一位音乐小达人，说他小是年纪小，但是说他达人是因为他的成就已经非常的厉害，而且在音乐的一个造诣当中呢，不断的往上前进哦。在现场为大家请到的这位小朋友，我要先说小朋友，等一下再说他同学好了。来，张彦翔，张彦翔跟大家来打个招呼来。哎，大家好，观众朋友大家好，我叫张彦翔，我今年14岁，我就读曼纽音乐学院，现在有3年了。好，其实今天在节目当中呢，特别请到了彦翔来哦，是因为彦翔他手上拿的乐器，其实就是我们称呼他小达人的原因哦。不过彦翔，我们既然刚才讲到说你14岁，对不对？那你是从几岁开始学音乐？我从4岁开始的时候学小提琴，一开始就是学小提琴。对对对，然后一开始我也没有那么，就是对音乐没有那么的了解，但是就是那我爸爸就是觉得说我应该学个乐器，因为他是觉得说我应该做真善美的美这样子。那美的领域当中其实有很多艺术的层面好广，不过在音乐这个部分那真的是要很长的时间的一个练习，但是我觉得兴趣真的是太重要了，一个人有没有兴趣是一个先决的条件。那听说你很小的时候呢，不但是有兴趣，而且这个音感很好，这个来描述一下，那个为什么老师会发现你有音感呢？这其实我也没有那么清楚，但是一开始就是学的时候我没有办法拉琴拉很久嘛，会觉得无聊，然后应该就小朋友会闹，然后所以老师，我的启蒙老师就跟我说，好，那你不要拉琴了，我们来玩就音来辨识，他就弹钢琴上的音，然后弹一个和弦哆咪嗦，然后他就弹哆咪嗦，然后我就唱哆咪嗦，然后他就噔噔噔，然后换一个，这样我就居然就辨识的出来。然后后来好像他就跟妈妈讲说，欸，你儿子有这个音乐天分这样子。4岁耶，大家对4岁的时候印象还有吗？我对我自己4岁在干嘛已经完全想不起来了。可是你看4岁的时候学音乐的确哦，那4岁的时候拉小提琴可以拉得动啊，我意思说那是不是要很小的那个迷你 size 的小提琴啊？对对对，当时应该差不多这么小吧，32分之1。那超可爱的吧，一个小朋友然后拉着一个小小的小提琴。你自己有印象吗？没有。但是有照片看嘛，对不对？有有有，但是就是一开始还是没有那么多兴趣了。就一开始还是需要那个父母就是说，哦，去练琴去练琴这样，但是后来有成就感了，然后就会想要继续练这样。好，为什么我们在节目当中特别把这个彦翔请到这边来呢？是因为其实过去大家对彦翔的认识或了解，曾经出现在媒体上面的，都会是因为他当时曾经要准备要出国了，然后让好多人开始注意到这个小男生哦。当时出国前还是小男生，现在是青少年同学了。你现在在哪里就读学校？你刚刚只有到大概介绍一下英国的一个学校。对对，为什么当初会很特别？是因为彦翔是英国这个学院有史以来收过最年轻的学生。台湾，我用年轻非常的客气吧。没有，最小的台湾的同学是吗？對對？那时候在台北的时候，你是念古亭国小。对。那个时候在台湾学提琴的时候，有知道觉得以后一定会去国外吗？其实当时的梦想没有那么大，就是想好好的学，然后拉琴这样子。但是我每个暑假还有那个寒假都会出国旅行，都会去欧洲上大师班这样子。大师班哦，大家一定如果听到彦翔的经历，一定很羡慕。他年纪这么小，可是据说已经去了20几个国家啦，现在超过了没？20几个国家哎！但是我觉得他的爸爸妈妈非常的有心也用心哦。那不是说只有出国旅游去玩，是要去看很多的不同国家的艺术跟听音乐会，对不对？就听音乐会的时候，听不同的人的诠释方法，可能同一首曲子可能听了40、50几遍了，但是就是每个人都会有自己的主见，自己的诠释方法，然后还有那不同曲子更就不用讲，然后不同的人表演也一样，
然后有些像听不大大小小的场面，就是像就是如果有个人的独奏会啊，或是乐团的这样交响曲听，都会感受都是不一样的。嗯，所以然后尤其是不同国家，然后有不同的文化，拉出来的味道感觉就是会不一样。嗯，你想的英文名字叫什么？叫 Darwin。Darwin。对，就像达尔文。哦，达尔文。对。你看现在莹莹手上拿的这张，其实燕翔照的好帅哦。这个是你那时候到英国去参加了一场很重要的音乐会，对不对？你来介绍一下这一场音乐会为什么特别，好吧？哎，就是去年是曼纽因他已经过世了。但是去年是他的百年名单，然后那么因为他的百年名单，所以我们学校曼纽因音乐学院就为了他，然后做了很多很多的演奏会啊，然后到大大小小的，然后在不同，不只有在伦敦英国，然后还有在波兰，所以那场刚刚那个海报其实就是我为了要去波兰，然后跟波兰的一个交响乐团然后表演而拍的这个海报照。嗯，对，波兰啊，跟不同国家的人合作也很有趣吧？对，因为那个语言沟通上面一定会那么顺畅吗？啊，没有那么顺畅，但是会在波兰的原因是因为那个交响乐团跟曼纽因是非常有缘的。哦，然后就是从曼纽因那个基本上那个交响乐团就是曼纽因一手创办起来的，然后他算是 co-founder 这样子。嗯。这张照片也是你嘛，对不对？嗯嗯。哇，那个神韵已经有大师的神韵了，感觉就是那个我们在听那个重要音乐会的时候，那个独奏的时候，那个音乐人这样非常陶醉在其中那个感觉。你平常上台都这么帅啊？过奖。哎，你的中文很好哎，你还有讲过奖。在那边读书是不是也应该除了说这个术科的之外，是不是也要学习他们的英国文学或者是英国的文化？对，就我去的那个学校，他还是有上一般的自然，然后那你要上莎士比亚要上吗？哦，对，马上就要上了，今年回去应该就要开始，因为我现在回去今年会有一个大考这样子，哇，所以就要开始学英国文学，然后其实我们还有学第二语言就德文。对，因为对英国人来说他们不会学中文，所以他们的第二语言是德文，那我们当然第二语言是英文了，在台湾。德文啊，德文很难吧？对，德文蛮复杂的。但是我觉得学德文很重要，因为我觉得好像一些国际上面很知名的很悠久历史的乐团，其实德国也有很多，对不 对, 对，德国对音乐的发展很重要，是非常的有历史的，就是以前的教堂音乐啊，然后从以前中世纪然后发展到那个文艺复兴，然后这样子一直过来，德国都扮演很重要的角色。这样，你现在手上拿的这把琴啊，也帮我们来介绍一下。我想大家也非常难得可以看到这把琴，其实是一把这个很有历史的，而且也是远渡重洋从英国特别带来的。对，这个是个学校的琴，那跟学校借。那这是个1807的一把小提琴。那作者是谁，其实看不太到，因为琴里面虽然都会贴。在哪里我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得到，但是就是这个 F 孔里面，这个孔里面通常都会写制琴的人是谁，但是我现在看不到，年代久远了，是不是？对，都被消掉了。就我只看得到它上面写1807。然后对，这把琴为什么要特别从学校借这把琴过来？你应该有自己平常练习或者习惯的琴吧？对，就是，但是之前都是大陆就是因为我们买不起好琴啊，就是很少人可以买得起好琴，应该你说的好琴是要多好啊？就基本上几百万起跳的这种。果然是要好琴。对，然后也要蛮历史悠久的，但是不一定了，这不一定，有一些2007年做的琴啊，其实声音真的很好，都是看木头，然后看制琴家有没有那个心想要去做一个很好的琴这样子。对，我觉得非常的崇拜，也非常好奇，因为像我们
现在大家什么东西都喜欢买新的，因为越新的东西是代表越先进。但是你看乐器这种东西，不管是从以前的钢琴啊、大提琴啊、小提琴啊，我们都会常常看到很多的音乐家，其实他一生的这个最开心的荣耀的地方，就是拥有一把很珍贵的民琴，那个民琴通常也不会是太新的啦，对不对？妈妈点头，妈妈其实很会介绍这把琴，对不对？对对对。你虽然妈妈说她不用上镜头，你要不要这个谈一下你在求学生涯，应该是说你在学习音乐生涯当中，你的父母，特别是妈妈，应该给你很快乐的一个氛围吧，对不对？其实学音乐这条路还蛮艰苦的，对，但是我会想要继续学，第一个是有成就感，但是第二个也是因为有家人陪着，然后尤其是我妈妈，然后她对我，就是我如果有什么挫败啊，然后她都会鼓励我，然后那我如果得奖什么，她也会一起很开心。那其实从小她就是一直这样的陪着我长大，所以其实。可是我觉得今天的访谈啊，可能观众朋友会觉得，哇，学音乐的孩子真的是说话有条有理，而且感觉非常的文质彬彬。但为什么他妈妈认为他是一个这个 trouble maker 呢？是一个一直爱说话，然后经常呢就很喜欢发问，或者是经常喜欢找麻烦的小朋友。你以前是这样的小朋友吗？对，我现在想一想，应该是就是以前就是问题很多，然后很调皮，就是很爱玩，然后没有什么心去做一些很重要的事。就说以前啦，你每天练琴大概只有两三个小时，也不是说像一直疯狂的练，对不对？因为以前音乐班其实就是因为上课从8点上到4点嘛，然后呢回家就5点，然后因为还要练钢琴，每天也是要练钢琴，然后要吃饭，然后在练小提琴，然后练完了差不多都10点，所以也没有办法练太久了，除非你想要练到那种12点，你真的很想要练。然后我以前自己又是因为很调皮啊，然后也没有什么心去练琴这样子，所以也没有办法练太久，练太久会抓狂。但是现在不会，现在可以4小时起跳这样。哦，除了年纪的长大之外，会不会是因为你到了那个学校去，那个学校的氛围，大家都是这样静静的练琴，它会不会有一点感染力？对对对，就是其实都是就是你的 discipline， 就是学校，我们学校其实讲很重要的一件事就是 discipline， 就是他们不会逼你练琴，他们会给你一个 timetable 时间表，每个礼拜的时间表就固定的，然后一整年都是一样，什么时候上国文，然后什么时候上数学这些的，然后什么时候练琴这样，然后那你假如说 during the day 在练琴，没有人会来跟你说，哎，你要来练琴这样子，都是你当然可以自动自发的练琴，但是如果你有时候已经上了很多课或是什么什么练琴练很累，就是如果一天已经练了4-5个小时，然后那你当然可以有空闲时间，但是During the day 的话，白天之当中你应该要练琴的，这样，然后晚上他们会给你一个小时睡觉之前，然后让你来自由时间。在刚才呢，彦翔提到了在英国的曼纽因音乐学院呢，学习是一件很特别的一个成长经验过程哦，是不是？这个彦翔来谈一谈，在英国开始读书的时候，除了那是一个很棒的音乐学校之外，在学习过程里面，你觉得他跟台湾给一般的同学的教育方式让你有很大体验的不同在哪里？不同是就是大家就是人际关系，因为我们学校只有80个学生，一共只有80个学生，所以就是大家的关系都很蛮亲密的，比一般小学在台湾的小学亲密很多。然后但是这个学校也会让你学到很多要怎么跟人社交，然后就是学一些你长大之后才会学的一些，就出社会才会要学的一些礼貌啊什么的，这种就是像大部分我在音乐班看到的同学们，就是可能表演啊、拉琴啊，或是就是跟音乐有关，然后如果要表演完了，然后大家来说怎么样怎么样，就是比较开放，比较大家比较放得开。然后那
我觉得在台湾的音乐学校里面，都是到长大了之后才比较放得开，就是在小时候的时候表演会比较，就是一规矩这样在里面表演，然后上台的时候要怎么样怎么样，然后怎么敬礼，这些都是很安排好。但是在英国我们学校，大家就比较有自己的风格，然后自己的 style 这样。好，我觉得其实这样是很开心的一个童年跟人生的经验哦。我想要小小问一个很调皮的问题，你除了拉那些这个交响乐啊、名曲或者是练习曲之外，你平常自己会拉一些什么流行歌曲或儿童童谣之类的吗？轻松一点的音乐？会啊。就是我所谓的轻松，其实也没有那么的那种流行乐儿童的这种歌。那你说的轻松是什么？就是因为我其实很仰慕一个 duo， 就是拉小提琴跟钢琴的一个 duo， 叫 Egodisman and Jew。 然后呢，他们的音乐会都是专门就是让大家欢笑一场的那种。但是也很 clever， 也很聪明。他们会把什么莫扎特啊，然后跟 James Bond 放在一起，然后变成一小段很好笑的音乐，然后再加他们在拉之前自己又加上一些桥段啊，就是有一个人说要拉莫扎特，另外一个人说要拉 James Bond， 然后他们到时候就有一个 compromise， 这样一起拉，就整个 mix 一起这样。所以那他们的音乐我比较喜欢拉，因为很有创意。好，那等一下想要为我们来这个表演哪一段音乐呢？我现在因为明年我想要参加慢扭音的大赛，然后那刚好 DVD Round 里面有要选一个自选曲，那我现在拉的自选曲是一个很炫技的叫巴斯克随想曲，然后就是里面就是很多炫技，就对。Wow. 然后那这个这首曲子的作者叫 Sarasate， 叫萨拉沙代，然后那他就是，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听过，你应该很多人都听过，叫《流浪者之歌》，那就是很伤心的一种音乐。那在最后要不要提一提？其实台湾很多的同学哦，不光是小提琴，也许是在有的人学体育啊，有的人学其他的艺术画画。那到底要花多少时间，或者是要不要出国进修这件事情？你现在的一个经验，这样回头看，你觉得给同学们一个什么样的经验或者是一个建议，好不好？我觉得就是给大家的建议就是要放得开，要去尝试做一些别的事情，不一定要出国，但是就是只是说我觉得台湾可能有一点点的 close， 然后所以就是很多学生都会中规中矩的在做一些事情，那比较也，但是就是我觉得大家要放得开，然后去尝试不同的，然后像如果你没有玩过什么，你就去玩玩看，然后你可能会得到不同的经验，然后你可能如果你没有尝试过什么东西，你都去试试看，试试看你就得到不同的感想，然后可能对你现在在做的事情就会有更大的帮助。你觉得学提琴这件事情会是你一辈子最后一直在做的事情吗？对，就是我尽量让自己比较全面性的在往音乐发展，所以我当然有练琴，但是我会去读一些总谱，就是这总谱就是指挥家看的，然后我也会去学一些就是对音乐上面全方面的东西，不只有小提琴，因为如果只有小提琴的话对我来说有一点 limited 这样子。好，那今天在节目当中呢，我们采访到了张燕翔。燕翔呢，在他的成长过程当中还有很多的经历分享。我想给大家除了音乐的领域之外呢，其实有很多不管是家长对孩子的一个思考方向，或者是同学们自己可以看待自己喜欢的事情、兴趣的事情，其实不断的扩充结合，它会是一个一辈子都可以长长久久的陪伴，对不对？谢谢张燕翔来跟我们分享这么多，谢谢。
拜。